我们印光大师对藕益大师佩服得五体投地 啊！幸愿持名，求生净土，这一句话是藕益大师讲的，讲绝了啊！你看这么深的经，他只四个字就把你解决了：幸愿持名，这么简单啊！幸运就是发心，持名就是一项专念，想得多好啊！啊，所以印光大师说，这是阿弥陀佛再来，如果不是阿弥陀佛再来，肯定是观音世之来的，绝不是普通人的。这是赞叹藕益大师啊！藕益大师确实给了我们信心啊，我们不再怀疑了啊。无论造作什么样的罪业都不要紧，不要去想他，不要去念他，只念阿弥陀佛，就把那些罪障通通都念掉了啊！一声阿弥陀佛，消80亿劫生死重罪。你为什么不念？念得越多越好，无量劫的罪业通通消光了，那你到极乐世界品位就高了啊！那不是在凡尘同居土，肯定在十宝庄严土啊！十宝土能不能念到八地菩萨的境界，在理上讲是可能的啊，事上那你功夫不能间断啊。眼前的榜样海贤老和尚，一句佛号念了92年，没有丢失啊！一切时一切处心上就是阿弥陀佛，口不出声，心里的佛号不间断，这叫功夫，这叫功夫得力啊！这个人13年往生，今年15年，2年前往生，距离我们很近啊，给我们表法，给我们做证明。他能做得到，我们也能做到啊！这个老和尚不认识字，没有念过书啊，他怎么成就的？就一句阿弥陀佛啊，告诉我们，给我们做证明，极乐世界真有，阿弥陀佛真有。凭什么？他见过，我们没见过，他见过，见过不止一次啊！92年当中，我肯定他见极乐世界、见阿弥陀佛不止10次，